汽车有异响，一招教你解决。不少人的车上都会有各种各样的异响，拉到修理厂呢，觉得我们只会换配件坑你钱。今天杰哥教你自己判断，记得点赞、收藏、转发给身边的朋友。安排。汽车转弯打方向的时候出现嘎嘎嘎这种异响，多数是球笼和平面轴承的问题，换一个也就几十块钱。像车辆缓慢行驶时听到这种异响，不是卡小石头，就是刹车片过度磨损了，自己挑掉或者直接换片就行了。车门开关的时候听到吱呀吱呀的这种声响，是这个车门限温器的问题，不用去更换，弄点肥皂擦擦就没了。要是过减速带的时候出现嘎吱嘎吱的声音，这个是胶套老化了，换起来也很便宜。开不开心？最关键的是发动机异响，如果是叽叽叽呢，可能是皮带老化；如果是哒哒哒的声音，可能是发动机拉缸了。这个只能去修理厂大修了。如果你过坎的时候整台车都在响，没事的，你开的一定是超跑。我的天哪！学会以上这些知识，小毛病自己弄弄就行。还有什么异响问题，评论区问杰哥。